腾讯体育9月23日，文王以为9月23日2018年中网官方宣布将为刚刚在广网夺冠的王强颁发一张单打正赛的外卡，凭借广网的夺冠，王强的世界排名将来到34位，成为中国女网的新一杰。作为级别仅次于大满贯的皇冠赛，中网女子赛事的单打外卡要求历来苛刻，能够颁发给王强，除了本土球员身份，也是由于他近期一系列强势的表现。26岁的王强可谓当打之年，他本赛季在巡回赛中取得了长足的进步，法网首轮淘汰了美国名将大威廉姆斯，最终打入第三轮，创造了个人在法网以及大满贯赛事中的最佳战绩。美网前的江西网球公开赛上，王强在决赛中立刻同胞正赛赛，收获生涯第一座 WTA 单打冠军奖杯。紧接着来到美网，王强在首轮便淘汰了31号种子莱巴里科娃，最终闯入了第三轮，刷新了个人在美网的最佳战绩。美网之后，王强的上升势头并没有丝毫减弱，先是在日本广岛杀入半决赛，随后马不停蹄转战广州，一鼓作气连赢五场，问鼎了最后的冠军。这是他一年内收获的第二座单打冠军奖杯，他也成为季丽娜、郑洁、彭帅和张帅之后第五位至少获得两个 WTA 赛事冠军的金花。2018年中网将于9月23日到10月7日在国家网球中心上演，赛事总奖金将首次突破1000万美元大关。